那很多人在说啊，他说，哎，新车都在降价，你们二手车都在涨价，啊，你看那一群车贩子就把价格给抬起来了吧，越抬越高了吧？那好像这个价格高就是车贩子的错啊。但是你有没有看到我身后只有3台车呀，800平的展厅呢，只有3台车，为什么？什么现象？缺货吗？你很明显的能看到它缺货，是不是？那么缺货，那就意味着你就要去高价收。那么高价收回来，其实是一件有风险的事情。但是你高价收回来之后，你发现我高价也能卖掉，有人买，对不对？如果说没有人买，我高价收回来，我卖给谁？我砸手里面。你但凡如果说我800平的展厅我摆满了，你觉得我还会去高价收吗？不会。所以缺货决定了，第一是缺货，第二有需求，别人愿意买单，所以价格涨起来。所以这个价格涨起来归谁？归市场，归消费者，因为消费者愿意买单，然后这个市场缺货，是吧？不能怪车贩子，是不是？那么我们又来讲一下，那很多人就说，哎，这个价格是吧，天天涨，是吧？一天比一天高，价格这么高，你二手车贩子肯定是赚的钵满盆满了吧？一天比一天赚的多吧？是吧？一样的逻辑啊，你进价涨了呀，一样的道理啊。同样的，你本身这个车只能5万块钱收，你现在缺货，现在你5万5才能拿到货，5万5拿到货，你卖6万，是不是啊？那么你只能挣5万5到6万这5000块钱差价，你还是挣不到6万到5万这1万块钱的差价。那么这剩下的这5000块钱的差价给谁了？卖家多赚了去了，他多卖了5000块钱，所以车贩子他没有多赚钱。车贩子愿意看到这个高价格的这个场面吗？不希望看到，不希望看到缺货的状态。不然你看这3台车摆在这里，你靠什么赚差价？你没有车来赚差价，你赚什么钱呢？是吧？所以二手车水涨船高，价格越来越高，你不能怪车贩子。第二，价格高了，车贩子没有多赚钱，反而不好挣钱了，是吧？对于手里头没车的这些车贩子，他不好挣钱了。那挣钱的往往是那些，是吧？有胆量、有资金，是吧？这些车行他敢高价顶回来，他有车，然后他能高价卖出去，是吧？他能赚差价，反而没有车的这些车贩子是挣不到钱的，明白吧？明白我的意思吧？哎，所以你不要把车贩子想得太神圣了，他感觉就能呼风唤雨了，他没有这么大的能耐的，是吧？他仅仅只是一个搬运工，他又不能生产车，啊，所以他不能控制这个供应端，啊，所以他也是被动的，因为他要挣钱啊，那没办法，他只能随市场而为之啊。往往我们这种店里没车的，是因为确实跟不上这一波异常行情的步伐，是吧？就成了这种追浪者，一直追，一直追，追不上啊，这种浪太快啊，太高啊，好吧？然后呢，其实作为一个从业者，我说实话啊，其实去年的那一波行情太低了，车子的一个价值被严重的低估，然后今年现在这个行情，车子的价格被严重的高估，这2种极端的情况，其实作为我来说，我过得都不舒服。我希望平平淡淡的、简简单单的幸福，不要有太多的波澜，正常的一个行情，然后是吧？价格不要那么的变态，不要变态的低，也不要变态的高，都不好做，就是平平淡淡的就好了。正常的收车卖车，也没有那么多人跟你来抢，就很 OK 了，就这样子啊。反正车贩子你不要太妖魔化车贩子，是吧？一个车贩子，不坑你、不骗你、不隐瞒你的车况，赚差价，你应该让他赚差价的，因为任何一个生意，它都是赚差价的生意，好吧？车贩子是，这个卖菜的也是，卖水果的也是，是吧？就卖你一盒泡面，它也是一个赚差价的行为，是吧？所以
就不要太过多的一个去解读嘛，尤其是我们这种老老实实做生意的车贩子啊，不要老是骂我们，好吧？